叹什么气啊？2018我的梦想清单：减肥30斤，工资翻1倍，美国旅游，买法拉利，追到女神，都泡汤了。哎，你这不是还有一条学习 PS 吗？有了这一条啊，前面不就都实现了吗？是啊。Hello， 大家好，我是冯祝龙，这是我的微博，你可以来找我哦。自从知道了 PS 能够造假，能够实现梦想，于是呢，冯祝虎就开始放飞灵魂，到处去旅游了。可是呢，等他旅游回来的，他又找我了啊！这一次呢，是因为他拍的照片不尽如人意，游客太多，要怎么 P 掉？就是旅游太累了，没睡好，长痘了，要怎么处理？其实呢，要搞定这些，只需要用到 PS 的修补工具。修补工具呢是非常高频的工具，学起来很好玩，很有成就感哦。我们首先呢要从污点修复画笔开始讲起。比如说呢，我们找到这张图是吧？这是冯祝虎，非常帅。然后他呢去故宫游玩，哇，大家可以看到很多粉丝是吧？觉得他的光芒万丈，射起来他们的太阳金狗眼。还有很多人呢，这个花径不成缘客少，蓬蒙金石为君开是吧？就是这种感觉，这边扫地等待他。还有呢，很多女粉丝看到他太紧张了，很激动，摔倒了。但是这些人呢，冯祝虎很任性，通通想把他给消除掉。请问怎么办呢？OK， 我们呢把这个图片直接拖到 PS 当中来，打开它，来进行这个修复啊。我们可以选择这边的修补工具组，选择污点修复画笔工具啊。我们现在可以进行涂抹了啊，可以涂抹。但是呢，为了保持这种严谨的精神，我们需要呢把画面放大，按住 Ctrl 滚轮，把它放很大很大。为什么？因为保证底下这个屋檐不会被你修的变形掉，是吧？大概是这样，我们用抓手往上抓一点啊，把这个呢，现在画笔呢太大了，我们把画笔缩小一点。怎么缩小呢？在英文状态下啊，大家记得快捷键全部是英文状态下，按住我们中国号的左右两边，比如说中国号的左边是缩小，那中国号的右边是放大，缩小进行涂抹，对吧？放大一点涂抹吧，大家看到这边啊，进行涂抹。大小可以调掉，剩下最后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啊。比如说，我们这样慢慢的涂抹它，涂抹它，慢慢的要轻柔，对吧？这时候呢，我们要迅速回到刚刚的最初的界面，怎么办呢？我们按一下键盘上的 Ctrl0，自适应回到刚刚的这个画面上 ，Ctrl0，OK， 回到刚刚完美，是吧？那这边呢，我们可以稍微的这个狂野一点，我们把画笔放大，涂抹，可以肆无忌惮，是吧？抹掉它。其实大家是看不大出来的，大家看到吗？不大容易看出来。那这边呢，你可以是要个狂野一点。我们还是小心为上啊，还是个Alt 加滚轮加抓手，慢慢的进行涂抹。OK 啊，缩小啊，那这个画面呢就形成了。是吧？接下来我们可以进行保存处理了，保存 OK。那这个画面呢，就已经很快的处理完毕。冯仲老师，你好棒棒哦！原来修补工具这么简单啊！之前我还以为很难呢。那修补工具还能玩出什么花样吗？天涯何处无芳草，学习 PS 要趁早。前面只是修补工具的小试牛刀，你还可以做出这样的效果哦。我有个海龟朋友啊，想让我把他这个修一张照片，我们的故意把它给删没掉。这时候我们应该怎么把这两个龟给它删掉呢？是吧？我们呢可以按住 Alt 键把它放大，选择我们的修复画笔工具组，我们来到修补工具，点击它，选中我们的这只小龟和它的影子。选中之后呢，会成一个蚂蚁线，我们拖住这个蚂蚁线，这个区域呢往上一走，它就消失了。可是蚂蚁线还在呀，我们按住 Ctrl 加 D 取消选区就好了，这是快捷键。然后呢，我们摁一下 Ctrl 加0，让画面回到最初始的状态，像这样。我们呢按照这个方法如法炮制我们刚刚的这个大的这只龟和它的这个影子，选中它。让它，我们呢拖到下面来 ，Ctrl D， 但发现好像有点违和，是吧？那这个时候呢不对，怎么办呢？我们 Ctrl Z 回到上一步，这一步之后，我们不要往下拖，按住我们的 Shift 加 F5键，来到了填充啊，
，Shift 加 F5，大家记得这个操作。我们不管它，选择什么内容识别、颜色适应、100%都不管它啊，我们点击确定。我们呢稍微等一段时间，是吧？我这个电脑花了好几万买的，所以这个速度有点慢啊，稍微等一下就行了，是吧？不着急。你看，我们这时候 Ctrl+D 把它撤销，是不是这个画面？你不说之前有一只龟是吧？你完全都看不出来啊！这个呢是特别好用的一招啊，修复工具是吧？我觉得特别棒。上一次我们在这个餐厅吃饭的时候，看到一个帅哥，哇，超级帅，然后他的纹身超级酷炫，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这个纹身非常帅是吧？好，我们要办法把它去除掉呢啊，还是很简单的，我们直接把它拖到 PS 当中来，放开，来到修补工具。点击修补工具，我们呢把它的这个区域给它稍微的描摹出来，像我这种毕加索在世的人，描摹出来一点难度都没有。OK， 我们往下一拖，注意阴影啊，你不能跑这边去就不得了了啊！你注意这边。OK， 我们点击放开它，你看 Ctrl+D 撤销选区，画面一下就好了，你看就有给它重新做人的机会，对吧？那我们可以重新撤销一遍，来到这一步。上面一个操作大家记得吗 ？Shift 加 F5， 我们来看一下，很神奇的一个功能。我们点击确定，一下子就没了。所以你看 PS 强大就强大在这里，都学会了吗？我有个美国朋友啊，非常帅，才华横溢，他一直说要投资我，但是呢，他说他在投资我之前呢，先要把他修一张照片。我们来看这张照片难度有多大，是吧？这张图片，对吧？摄影师没拍好，多了一个苍蝇，请问怎么办呢？我们可以把这个图片拖到我们的 PS 当中来，放开。怎么会图片跑到这上面来了？老师，我不要这样做，我让它单独在一个这个图层里，应该怎么办？我把它删掉。大家注意啊，拖进来的时候呢，我们要把它放到这上面这个地方，大家看到吗？把它拖到这个地方，我们来摁一下啊，就现在放到这上面这个地方，它就会在这边。你看，这个是之前的，这个是接下来的这个，这是它的 Tab 标签这样的一个处理方式，是吧？它是并列在这边的，你可以选这个 OK。我们的这个奥巴马就出现了，然后呢，我们可以把画面放大 ，Alt 加滚轮放大，抓手抓过来，选择修补工具。现在我是审理马良在世是吧？选择它。我们注意啊，上面有个什么？有个圆，是吧？还有一个呢，目标。比如说我们现在选择目标，我们往这边一拖，不仅苍蝇没有去，反而变成2只了，所以大家要注意啊！我们如果要去除的话呢，我们可能再撤销，要选择到什么？选择到圆上面来，我们呢移动到这旁边来，放开 ，Ctrl+D， 你点开发现，可能有点不对啊。那不对的地方呢，你可以进行2次的选择嘛，对吧？你可以选择这边不对的，再往旁边再挪一点，对吧？总而言之就是不要奢望，有时候它会一次成型，这是不现实的。你可以多次进行修补啊，这是一个技巧，大家一定要记清楚啊。那我们再往画面放大一点，发现奥巴马脸上有一些这个，对吧？有一些对不可告人的东西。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可以来到这边有一个修复画笔工具，我们直接摸不行，他说什么？他说按住 Alt 点。按住 Alt 键，这是什么？其实相当于就是你按住 Alt 去取样啊。比如说你先按住 Alt 键，你取一个好的地方的点啊，就是你好的皮肤取一个，然后去摸它不好的皮肤，摸一下就不见了。大家看到了吗？但你说这个画笔啊，它太大了，我们可以呢把这个大小给它缩小一点，对吧？那也可以呢按住我们这个中国号的左边和右边这个键盘来缩放它。然后我们可以按住 Alt 键取样，取这边，摸这边，取一下这边，摸这边，取这边，摸这边，把它取一下。好了，经过我们一连串的这样的一个操作呢，我们可以发现啊，奥巴马明显右边的脸的这些斑呐，比起左边脸呢有了明显的改善，这就是刚刚给大家做的一些示范与操作。
相信呢大家都见过都看过一档电视栏目，叫什么？叫《舌尖上的中国》。哇，我觉得。对，录屏呢，现在我有点饿了哈。我们看一下我们公司的美食的图片，是不是让你非常有食欲呢？我们来看一下，对吧？好，所以为了PS 课程，我们殚精竭虑，我们呢有水印，我们直接拖进来 PS 当中，想办法把这个水印给去掉，然后用我们刚刚教过的3种方法来去除它。大家可以来微博上找我冯祝融啊，可以跟我及时的互动。那我还会未来还会出很多的 PS 免费的实力教程，让大家在实力当中成长的更快。OK， 那我们看一下第一种方法，就是我们的污点修画笔工具，什么意思？就是摸，对吧？我们来把画笔呢放大，摸，一下子就删除掉了。OK， 我们呢撤销回来，在这边呢可以选择修复画笔工具，我们把它点放大，什么意思？我们要取样 ，ALT 键取样，取到好的部分，摸，取一个好地方摸，取到好的摸。好，那这个呢可能要稍微用心一点，取几次，摸干净它，可以了，再撤销。第3个修补工具，这一般是最快的，是吧？特别对于这种比较纯的背景和画面来说，这个很快，往上一放，就实现效果了。比如说呢，杭州西湖啊，非常的漂亮，是吧？那个有一首诗是这样说的：水光冶炼晴方好，三色空蒙雨亦奇。欲把西湖比西子，浓妆淡抹总相宜。这个诗写的非常好，但是老师的普通话是吧？天不怕地不怕，就怕福建人说普通话，说的非常糟糕。就是呢，我们厦门的环岛路风景啊，也一点都不逊色。经常有些人拍照拍出非常好看的照片，比如看一下这个人啊，神经病。那怎么把这个给它去掉，或者是玩出更多花样呢？我们把它直接拖到我们的 PS 当中来进行操作啊，拖进来。比如我们要把它进行删除，那就简单了，我们可以呢选择什么？可以选择修补工具，是吧？把这个人呢我们还把画面给放大一点好了，显得这人伟岸一点，是吧？选出来 ，OK， 稍微选出来就好了，对吧？我们往下一放，那这个区域呢就被我们消掉了。那是为什么刚刚能消掉呢？我们来看一下，是因为我们选择的是什么？选择是圆。那圆的意思是什么呢？简单来说，圆就是你选中的地方会被覆盖掉的。OK， 那如果呢，我们选择的是目标，目标的意思就是把这个地方呢复制到其他地方去。比如你看这样，对吧？这个就是神经病，是吧？这个神经病。因为修补工具组啊，功能比较类似，按钮距离呢也很近，所以呢，我自己在使用的过程当中也是分不大清楚的。那策略呢，就是多试几次，不行就换一个吧，也很快啊。但是我现在不了，因为呢，我总结出一张表，让你清楚了解修补工具之间的差别，大家可以根据需求选择工具。当然啦，如果你要是还是记不住，也没关系啊，和我一样，多试几次也是可以的嘛。因为确实很容易忘。可能是因为大家都会 PS 吧，也没有了，一台也就1、2万吧，主要用来打帝国。这个可以哦。有的话介不介意换一个？这个不想换的话，介不介意多一个？课程结束后，我可能会推出免费的 PS 实力教程，到时候就可以看到啦。